早上好朋友们，周二最美丽最温馨的早安祝福送给你，愿你幸福。当你拉开窗帘的时候，第一缕阳光是我让它捎去的问候。当你打开窗户的时候，呼吸到的新鲜空气是我让它给你的关爱。早上好，朋友中有你感觉精彩，回忆中有你感觉温馨，旅程中有你感觉骄傲，失落中有你感觉温暖，沉默中有你感觉灿烂，生命中有你感觉幸福。你把心门打开，我的祝福会随着风儿飘进来。你把窗户打开，我的祝福会随着阳光射进来。你把手机打开，我的祝福会随着铃声响起来。早上好，睡去昨天的疲惫，忘却昨天的烦恼，睁开今天的双眼，打开今天的美好。早上好，愿我的问候如清凉的清晨般滋润你，与友人诚心，给己真心，生活便可安心；与仇人宽心，给己静心，做事便可放心；与爱人专心，给己恒心，爱情生活便可甜蜜清新。早安，朋友，周二好，夏天到了，祝这整个夏季里，您的心情夏日的凉风般惬意舒爽，您的事业如夏日的阳光顶蒸日上。送你12颗星，上午舒心，出门顺心，路上小心，遇事耐心，做事细心，交友留心，待人诚心，回家开心，夜里安心，对自己有信心，对别人有爱心。祝你永远开心每一天。早上空气清新，叫你事事顺心，上午阳光明媚，祝你薪水翻倍，下午笑容姣好，愿你青春不老。早安，我永恒的爱人，虽然我尚未起床，但思想已经飞到你的身边来了，忽而高兴，忽而忧伤，等待着命运的信息，不知他是否会顺从我们的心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